一句老话叫怎么说？相聚就是知心友，咱俩得喝交心酒，是不是？来来来，小哥，他不太能喝酒，我姥爷是木船人，我跟您喝。看你弟妹这话说的，这哪有大老爷们不能喝酒的？来，吃饭。哪有啊？走，走，走，最后一碗，最后一碗。好意啊，谢谢新领了。嗯，不如您留下来做我的三婶儿。啊，我的心上人啊，以初一至二十九排序，您来了呀，正好凑三婶儿。还是喝酒。喝。来，咱们喝。 我就说他不能喝，来，你们喝着。这这这这，你说这墨川人是不是比西川人能喝？太能喝了！老五，你喝好了吗？回府喝，喝着狗就是能喝。走，哎，老五，二哥，回府喝，二哥，哥，没人跟上来。 少主，你机敏，知道装醉，要不还不得灌伤了？你看看你，你看，哈哈呀！五哥，雨，五哥，别碰我，拿走！哎呀，燥热！老六，上我车，二婶，哎，上我车。好家伙，折腾半天一句正事没说，可不成这样，想想法子。